开始。好，这边一个设定钮，先按着，然后把开关按下去。好，那就是启动设定了。把开关那个按钮把它再松掉。接下来呢，这边先按全油门，灯亮了，对不对？要等它闪停。好，亮一声，来全刹车。好，闪停，要等它闪停才能放。好，然后放到中立点。好，然后把它关掉，再重开。要等它感测完之后再动。OK， 搞定。